今天跟大家聊聊寿松的一年怎么管理这个过程。寿松本身是也是日产的黑松科，它那个针毛不长的，哎，现在还没长着了，针毛老针毛你看就这么长，哎，老针毛这么长，哎，五公分不到一点，哎，它那个品种就等于说你不用短针的。它出来就这样，那么就是有一个特点，萌发力很强，密密麻麻的，就是小芽头啊，看见这个一边都是小芽。那么这个季节呢，小芽的老毛有点硬了，哎，那么就不会受伤了。那么做一套什么手脚呢？缩芽，对了，打比方，这个两个里边一共有三个芽，你中间一个把它缩掉了。像这种你看自己看哪边要的你放在那里，哪边不要的把它缩掉了，哎，包括里边的叶子也弄掉一点，这个里边也有，直接用剪刀顶刀跟上，那这芽出来了，哎呀，老叶老针毛弄掉，这今天或者就是把这个芽拿掉也可以，不要了，你用这个芽好了，两个芽，那这边也有芽了，下面也有个芽啊，像这种地方你怎么说拔开，哎，用剪子把老叶全部弄掉。这个呢跟正常的三合黑松比起来呢爆发力强，它的好处就是不要短针，它如果有芽包你就把芽包剪掉，哎，芽头剪掉让它缩细一下，哎，你如果不这样弄到最后乱七八糟很麻烦的，哎，太密了，到时候要里边要闷掉的，哎，那么这个季节可以做这套动作了，因为我们东西多嘛，趁早做啊，那么一直可以延续到冬天，到明年开春之前必须做掉。这个芽头，你要的话可以看出来，你不然的话，你要它要影响它生长，哎，那么里边两个芽头，三个芽头再拿掉一个。那边两个芽头，两个芽头中间老毛也弄掉一点，像这种老毛，哎，用手拨也可以，那就是让它这个里边啊透透气，那像这样，那么看起来也好看，哎，那像一朵一朵的，看得见，清爽一点，那种就这样，整体定定心心的一个东西弄好了过后，就是像。黑松短针一样，比短针其实还好，比那个三合黑松还好看，它毛短，哎，那么可以做小东西，因为三合黑松那种那个针毛长嘛，这种东西做小型盆景是很好的，做这种微小型盆景是最好的，这个就是牙塑好牙的效果，就这样清清爽爽，哎，全部里边镂空一点反而好，因为这个爆发力太强了，像这种像一个芽点爆出来有的是五六个芽点，所以你梳洗一下过后，你像一般就是一根上添两个芽点，一根上两个芽点，一根上两个芽点，也是像雨树一样这样出来就好看，所以多余的芽点全部舍掉。那么我顺便讲一句，不要过早的那个梳芽理老毛，因为过早的话它太嫩了，在八月上旬像现在这个时候开始可以了，一直定定心心的，如果东西少的话晚一点都可以，那么不要过早。那么我刚才说到便于做小东西，对吧，那么再加上还有它这个也可以短针的，你要如果说针毛再短一点，因为它的大概本身只有三公分长，如果还要短一点，那短到两公分都可以，两公分半也可以，那你上来看这颗是短的。短针时间，瘦的短针时间跟这个三合黑松不一样的，三合黑松是六月中旬到七月中旬，这个最好的时间是在五月份，那你细细的看，就是那这个是老毛，看得见，那老毛去年的老毛比今年的短，我这个五月份也短过针的，今年的长一点也只有像这种，哎，这种长一点，三公分，
短一点的话就两公分，看见，所以你要两公分的就两公分，那么两公分的话你时间稍微转晚一点，那个就都掌握在自己手里，那么包括这种连弓的什么都蛮厉害，这种你看看细，这种在小盆里养出来的都爆皮了，很文气的一根东西，对吧？那放在架子上，哎，随便你正反面多好看，哎，都可以看，对吧？整个一圈都可以看。你要如果说这个针叶再短一点，就在五月份短针，哎，如果说你这个正常的针叶，它是一般是在三公分半，其实也蛮好看，那么就大一点的就三公分半，哎，针叶。就是你最好做小一点的话，做十五公分以下的，你短到两公分好了，还要好，哎，可以大胆的试验一下。好，时间关系就到这里，今天。